第一天学习二保焊，经鸟焊的焊接，咱们用的是实心焊丝。二保焊有两种焊丝，一个是药心焊丝，一个是实心焊丝。药心焊丝在焊接的时候呢，它会有药皮药渣；实心焊丝在焊接的时候呢，它没有药皮药渣，它只有铁水。所以说咱们在观察的时候呢，这个容尺非常清晰，也非常好掌握。咱们在焊接这个平角焊的时候呢，看一下，咱们可以这样从左往右拉着焊，也可以从右往左推着焊，这样左拉右推都是可以的。因为它是用的是实心焊丝，它没有药皮和药渣。你比如说，咱们如果说用药心焊丝或者是烧电焊条的话，这样的话咱们就不能推着焊了，因为烧电焊的时候呢，它是有药皮的。如果说你这样推着焊的话，它就会出现夹渣。因为烧电焊的时候呢，你这样推着焊的话，药皮它就会往前跑，往前跑的话，药皮和铁水就会混在一起，就会出现夹渣。咱们烧电焊的时候呢，只有这样拉着焊是正确的，只有这样拉着焊的话，药皮才会上浮，才会有利于这个药皮和铁水分开。所以说呢，咱们烧二保焊、实心焊丝的时候呢，配合拉都是可以的。在焊接的时候呢，这个焊接角度非常关键哈，焊接角度一定要注意哈。上下角度呢一定要注意，看一下往下倾斜多一点。为啥往下倾斜多一点呢？因为你在焊接的时候呢，这个铁水呢容易往下坠，咱们的焊枪角度呢要往下倾斜多一点。往下倾斜多一点的话，就往上面这块板上多烧一点，这样的话铁水就不会往下坠了。咱们在焊接的时候呢，一定要注意这个焊接角度，焊接角度非常关键。如果说你的焊接角度呢没有对准这个焊缝的话，你的焊枪没有对准焊缝的话，你坠偏了。你如果说这样焊的话，如果说你的焊枪对着下边这块板烧的话，铁水都会跑到下边这块板上去了。如果说你的焊枪对着上面这块板烧的话，铁水呢都会跑到上面这块板上去了。所以说呢，咱们焊枪一定要正对着焊缝，这样的话才能让两块板综合在一起。在焊接的时候呢，铁水呢容易往下坠，它有一个重力，所以说呢，咱们焊枪呢稍微往下倾斜一点，这样的话稍微多烧一下上面那块板，这样的话铁水呢就不会往下坠了。千万不要这样，这样的话铁水就不会往下坠。还有一个就是焊枪往后倾斜为80度左右，稍微倾斜一点，这样的话有利于观察咱们这个铁水。如果说你的焊枪前后垂直的话，咱们这个枪套呢就会把这个铁水给挡住了，就看不到铁水了。所以说呢，稍微倾斜一点，倾斜一点的话，咱们有利于能看到这个铁水。如果说你的焊枪倾斜的太多也不行，如果说你焊枪这样倾斜太多了，看到没有？焊丝就会往前跑了，焊丝就会往前跑的特别快，跑到前面去了也焊不好。如果说这样倾斜太多的话，这个气体也会往前跑，气体往前跑的话，气体都跑到前面去了，就无法保护咱们这个铁水，所以说呢就会出现气孔。一定要倾斜，不要太多了，稍微倾斜一点，这样的话可以保护这个铁水，可以有利于让这个气体把这个铁水保护的更好一些。还有一个最关键的就是咱们的焊枪离母材的距离，焊枪离母材的距离呢不要超过15毫米。如果说你的焊枪离母材太远了，超过15毫米了，这个气体保护不好，就会出现气孔，对不对啊？一定要离母材近一点，一定要压低电弧去焊接。还有一个最关键的就是咱们在焊接的时候呢，一定不要抓得太紧。有的人抓焊枪抓得死死的，抓得特别紧，抓紧了以后呢，你的手腕就不灵活了。因为咱们在焊接的时候呢，咱们要左右摆动，前后摆动。在摆动焊枪的时候呢，要利用手腕摆动。你如果说你抓焊枪抓得特别紧的话，你的手腕还灵活吗？肯定手腕不灵活了。哎，千万别用胳膊摆动，胳膊呢没有那么灵活。手腕这样慢慢的往前带动的铁水往前走就可以了，是吧？看一下，是吧？一前一后，一前一后，看到没有？直线往后的运条走法，看到没有？往前，哎，往前6毫米，往后3毫米，往前6毫米，往后3毫米，这样带着铁水往前走，一定要让焊丝头这样牵着铁水往前走。你们两个人听明白了没有？听明白了。听明白。